我把车开出去吗？不用。还有一家开新大岛了。好像充电器没电了。那连那 CarPlay。6分钟就到了。啊，看一下。知道了。有那 CarPlay。这是 CarPlay 啊。没连上。连上。没有烟了，打一把。差不多。人都那儿了。